根据国民健康署公布，台湾每年新增加各大癌症的病人，大约有3000至5000位的癌症病人有肢体淋巴水肿的问题，引起淋巴水肿的时间、甲癌症的严重程度以及治疗的方式有所无同。如果淋巴水肿无治疗，容易造成感染，甚至引起蜂窝性组织炎，到尾期会严重的变形，造成大象腿。因此，奇美医学中心透过微创的淋巴管静脉吻合的手术，会用重建淋巴液的回流。我们手术的话，就是想办法去找出那一些比较开始有受损的淋巴管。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再把那个受损的淋巴管去接在那个本来就要回到心脏的一些微小的静脉。那这样子的话呢，本来它不太通的淋巴管就变成可以很通了。这样子的话，就可以顺利的回收到我们的达到我们回收组织液的目的。那这个好处的话，就是它非常的微创，因为其他的手术的话都算是比较大型的手术。那这个的话，基本上它都伤口的话，大概都是1到2公分哦，几乎都是用1公分的伤口就可以处理。所以病人来讲的话，其实他的负担不会太大，他的疼痛度不会太大，然后而且也比较不会有什么特别的手术后的并发症。医师表示，淋巴水肿的治疗早期会用透过复健，也就是整合式的物理治疗。但如果无法度改善患者基底的肿、胀甲疼的症状，就必须要靠手术。这种微创的淋巴管静脉吻合手术，就是重建淋巴液回流的替代通路，不但工序少，而且具有多阶段性。对位肿就用找对位的微小静脉来连接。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